大家好，我是旭哥沃克兰，欢迎收看旭哥手游攻略。那这是《机械联盟：蓝星危机》最新的手游，旭哥来做最新的攻略。那如大家所见的，这是一款就是直立式的放置养成美少女 RPG 的，我们就开完了。那今天讲这个最强角色的推荐，然后还有就是开局要注意的这个攻略。那前面就可以选名字。好，取个名字。那前面呢，它会有这个阵营三选一，就是你可以选择这个苏巴鲁，然后还有这个小野猫，以及这个九江。那这三只都是前期还算不错的角色，这样，那看你比较喜欢哪一只。那旭哥好像觉得这个妹子比较好看。基本上就是看你比较喜欢哪一种造型了。这个看起来不错，这个太萝莉了，好不好？就纯粹就选妹子就好了，我看造型。这两个选一个黑丝好了。啊，其实前面选的其实就是看顺眼就好了。最重要是后面呢，你要抽到强势的角色。好，跳过，就开始。初级喽。它是比较可爱的放置型的那种游戏，可爱风格的。那前面可以来召唤一次，哇，还有指纹呢。中到这个 SR 奈奈，是可爱的美少女。现在都流行这种放置型的这种美少女的 RPG， 都蛮 Q 版的啦。人就是那种大头娃娃，没有那种 Q 版大头娃娃。我们可以把这个速度用成加速两倍速，开个两倍速会比较顺畅一点。好，领个奖励，在线奖励，它这个在线就可以领到奖励，然后也会有一些额外的福利，还有什么挂机奖励。好，我们来，这个是合成，哦，这个妹子也不错。好，继续，它会有一些介绍了，初级喽，然后摆上我们第三只角色。阵营可能就是有前排就坦嘛，后排就输出这样。哦，可以开到三倍速，可以更快。接个任务，好，大致上玩法就是这样，蛮轻松的。继续挑战喽！真的是蛮 Q 版的一个游戏。
那进到这个游戏界面呢，你会看到这个就是很多福利可以领取，那记得都领一下。这个都可以领到蛮多东西的。那它还可以解锁，就是有200抽，免费的都领一下吧。然后商城应该也会有一些免费的，像免费的日礼包，这个都可以拿到钻石的。你看这个都可以免费拿到钻石的，可以领一下。手厨这边看有没有礼包，这边还有任务成就，这边也可以领到钻石。排行榜也是一个可以领钻石的地方。就是你按奖励这边，右下角奖励这边就可以领到钻石，所以就尽量就是领钻石，这样也领到很多钻石了，都免费的钻石。好，这个妹子的图很赞，有没有？就是这个界面，旭哥选这个，每天就看这个赏心悦目啊，点进来看一下。好，那我们讲一下这个最强角色的推荐。那刚开始有这个限定招募，它是有时效性的，它在25级之后呢可以免费抽一次这样。那这边有 UP， 就是这几只限定招募，这些 SSR， 这个很像福尔摩斯的造型，都是妹子。这游戏好像都妹子，好像没有看到男角。好，那我们讲一下最强角色的推荐。那旭哥呢是推荐这一只 SSR 的米格。米格是免疫，然后这个爆发高伤的角色。那这一支呢，因为可以在一般的池可以抽到，然后所以就是算是很好用的角色。就是你在打什么关卡、啊、都是百搭 ，PVP 啊、PVE 啊各种关卡，就是刷图啊，然后 PK 啊都很好用的角色，又很好养成这样，因为在这边就可以一般的池就可以抽到了，在一般的这个池精英招募就可以抽到。所以蛮推荐这个最强角色推荐的话，推荐这一支 SSR 米格，他的技能组合都很优秀啊，就是会有大量的伤害值，爆发也很强力这样，然后还会有这个火力啊、耐久，然后免疫都会有，免疫燃烧流血这样，还有减伤增加，他的被动技能，然后另外一个被动技能呢是这个随机造成这个三名敌人受到燃烧伤害三回合，也是很强势。再来还有最后一个被动技能组呢，是他这个受到燃烧的目标呢增加这个攻击的火力三回合啊，然后假如受到流血目标呢攻击时呢恢复自身 15% 的这个等量耐久三回合，也都非常强势，技能组非常强势，所以蛮推荐这一只米格的。那也算是在其他的路服啊或什么也都是很强势的角色，大家都是很推这一只 SSR 米格。所以最强角色这只蛮好抽又蛮好养，各方面都很强力的角色，那就旭哥推荐给大家。那今天的攻略就录到这边，记得订阅旭哥沃卡频道看旭哥手游攻略。那我们下期见。